我现在要介绍你 JT Fox 教给我的，2天我花了5万块学到的 idea，2天5万块，你没有钱没关系，我这支影片免费卖给你，免费啊 ，OK 50个事业的创业的什么？50个创业的点子。我速度很快，因为我不想把影片录太久。OK， 第一个，你可以帮别人写事业计划书，好，或帮他们定制事业计划书是一种，你不用写，你听就好了。我有图片给你们。第二个，你可以做集资的工作，小额集资、大额集资，集资接人。OK， 你可以做一个清洁服务公司，好，帮家里清洁跟公司清洁。你知道请一点人，然后接到案子，找这个外包的一起就去了，你就是一个公司的。之前那个谁就做这样的，我印名片出去，然后网络播一播，有人找你，我帮你 ，OK， 抽commission10%就好。我说真的啊，再来 ，JT Fox 也教一个南非人，他做什么？行动洗车，他骑着机车，我车停好，我赖给你 ，APP 给你，你来帮我洗车，我的车在哪个停车场 ？OK， 多少钱？手机扣款，看可以做哦。是不是便宜速度？我不用开去洗车场，我没有时间。OK， 行动洗车，还有人骑机车，行动帮你修挡风玻璃，或者行动洗摩托，行动换雨刷。他这个生意做到，他去帮 Google 洗车 ，JT Fox 帮他做这个东西，他去 Google 帮他洗车，年收入100万美金。OK， 有品牌，有资源，然后。行销品牌公司，我可以行销，可以自己做，也可以外包给别人，帮人家做 logo。OK， 第6个，把你的房间出去，你隔壁房间把你的房间出去也可以。OK，Airbnb 对不对？再来，帮别人写部落格，别人很喜欢啊。好，我问你们哦，这里想要自己部落格的举手。你们都不想要自己的部落格，不想要个人品牌吗？想要自己的历史记录吗 ？OK， 那你自己喜欢写部落格有没有？没有，好吧。那帮别人写部落格是一个生意。OK， 很便宜啊！你看，1个月200块美金，1个月6000块，请一个人写啊。你是企业公司的，所以帮你写部落格赚钱。OK， 再来，模拟写手，就是帮忙写，帮你出书，帮你写书，我都不会。很多出书人都是这样，包含穷爸爸富爸爸也是写手写出来的。办公室出租。我有一个租一层办公室，在分租小块。工厂我有一大块地做起来，盖一个铁皮屋，出租工厂。咨询顾问，任何事的咨询顾问，任何事。所以你要问我什么事，因为你想要知道，因为我曾经成功过，你要付我钱。你现在跟我讲话很贵，因为每个人都想找我，每个人都想认识我的话，你要给我一点钱，我才告诉你。那你会想来找我，因为你知道我是成功过的。你知道我有钱，我会赚钱。好，咨询顾问，好，6个，大家知道哈。然后，eBay， 就是我们拍卖，就是还有大陆的什么？淘宝。那个生意太简单了，但你们都知道。但是如何做到赚钱就是厉害哦，把别人商品拿来放在那上面卖。OK， 再来，然后，写 ebook。在网络上就可以卖，包括我们现在做影片，对不对？写音乐，然后帮人家复制，来帮人写一些书。好，找到有生意的人，但是不会撮合他们的生意。OK， 我认识一个室内设计师国语，那个找我牛排的老板，月入50万的老板，想要拓展一个新的店，不知道 idea， 他找我帮他找一个设计师。我跟他讲，这个设计师帮我设计的店我都很喜欢，而且都让我赚钱。我帮他介绍，他也没找别人，他就找他设计案都出来。对，但是我接下来赚钱。对，boy 10%， 10%，太多吗？6%，没关系。韩规是什么？没赚钱。为什么他会信任我？对不对？为什么我介绍木工增加钱去做别的事情的时候，其他老板都觉得也好。简单，那我可以赚钱，对不对？那业主之间不知道，有没有赚到钱？
有人就负责 po 一些文案，然后设计公司，你要找他 po 一些图片，很漂亮哦，人家点进去，设计公司在哪里，然后下面就写，这个网页我帮你做的，只要再从这边网页寄入 email， 然后接到生意，我都赚5%、6%，可不可以？好，你去帮人建立 APP， 上千万种 APP， 你帮人家做 APP， 查气象也是一个 APP 嘛，对不对？量身定制衣服，现在才刚开始，欧洲、美国现在都很流行，帮你定制衣服，帮你整理衣柜，现在电视有播嘛，对不对？有的就很会整理，我帮你整理房间，帮你整理工厂，收纳，好，陪你逛街 ，OK， 室内设计，网络的室内 ，online。在网页上的室内设计，你只要那篇文章画得很漂亮，然后从没有改造到有大家喜欢那个案子，你风格不一样，人家在上面买。还有珠宝设计跟修复，你呢修复也是一条路啊，对不对？你的朋友帮助别人建立video，帮人家拍摄专业，我们现在是很简单的。那帮别人建立然后告诉怎么做，从这里排到这 ，OK， 对不对？再来，个人服务、个人管家，专业的当个人管家都可以被拍成电影，服务过几个美国总统，4个美国总统吧，有部电影，对，个人管家服务，最后可以出书，对，去到处演讲，之后就可以赚更多钱。线上品牌的教练训练人家，不动产投资、不动产管理的人管理不动产，MBA 有带人管理嘛，对不对？都可以赚钱。OK， 谁说赚不到钱？好，介绍人跟人做生意，赚10%。我刚才讲很多遍 ，OK， 很多东西可以赚10%但是中间任何生意去找。OK， 不要读的书，你府上很多不要的书，我去负责帮你打扫清洁搬走。我是帮忙打扫书柜，我帮这些旧书放到网络上卖。有人因为这样子，你知道吗？二手书放在eBay，放在那个雅虎卖，放在淘宝上面卖，1年可以赚30万美金。30万，有没有可能？那量很大的话就有可能。你可能赚30万台币。婚姻规划或介绍婚姻也都可以赚钱。现在太多了，台湾也很好做，大陆应该很好做。出版商可以写线上文字，帮人家建立文章，帮人建立杂志。卖点子，卖 logo， 卖商标，一个点子要放在上面，你喜欢5块钱美金，你可以，好像网络上已经有了，你去买5块钱美金，卖你300块 ，OK， 好，美发沙龙、指甲沙龙，当然也有很多人在做，但是就是一个创业。你从一个收入2万22K 的，收入变4万5万，你就成长2倍，对不对？然后帮人制造一个哇的礼物栏，然后哇这是礼物栏，哇礼物栏是什么？就是那个里面的东西会让人惊喜，帮人家包装好这种，他要什么东西你帮他制作，这样，或者他想要什么，就有点像 wish list， 希望清单。帮人建立，别人帮你建立一个团队。我认识很多人你要什么东西，我都可以帮你找那样的人才，对不对 ？OK， OK， 我帮你制造网页 ，OK， 我帮你找25块钱网页卖掉500块，而且我忘记这是写什么，不过就是帮人家弄一个网页，然后再卖他一个网页。我不会写，但是我会帮你架构网页，然后我会找人来写，太多人会写，工程师很多。那再来什么？传销也可以建立事业嘛，对不对？但是这些法人比较不喜欢，因为到最后你要创造一个个人品牌，你的传销事业才会成功啊，是不是？为什么传销事业最赚钱，总是最有成就，或老人，或者是他认识很多人？因为他本身是一个品牌嘛，他才要跟你嘛。你是一个大学生，你是一个学生，你以为你能拉多少人找你啊？我以前大学的时候做过传销，我现在做传销觉得会比较以前成功一点，是不是？因为我在别人事业很成功，那为什么我选择你相信我？我是一个品牌，你相信我，我做这个你就会跟着做。对不对？你有看过一个品牌卖的东西超烂的，但是因为上面有一个 mark， 你就想买。
但是这个东西比这还好，好到不知道几百，你使用过都觉得好，但是没有品牌，但是就不会卖。品牌值不值钱？品牌可以卖最好的价钱，不用打折。是，三亚冰这个冰有在打折吗？没有吗？有特价吗？有买10送1吗？客人要很久才有，是不是？那这是什么力量？OK， 你可以帮人家介绍家教，可以帮人家介绍老师，就可以赚钱。你帮一个连接点嘛，对不对？你可以当秘密客，秘密客就是去评鉴那个公司。你说明我朋友是老板，餐厅老板，我帮你当秘密客，然后我找人去当秘密客，写一篇报告给他，需不需要？我说明我们公司就需要啦，我们需要秘密客去测试我们的工作人员，服务态度好不好？当秘密客有赚钱。网络的秘密课都拍成电影哦。好，帮人家训练学生哦，就像教练的工作，就帮人家训练学生，我帮你训练你的员工。我们看很多演讲教育的影片就是 ，OK， 转介绍卖衣服，我们在卖衣服的。我们上课的时候有一个女的卖衣服，卖了，因为她只用 JD Fox 的照片，就告诉所有的人，她告诉所有的人，她没有告诉所有人，她放在 FB。他因为这照片，他做了60万人民币的生意。因为他是 JD Fox 学生，他的家人，然后日本，然后哪里台湾、新加坡一样是 JD Fox 的，就跟他订了20万到5万的货，总共订了60万人民币是多少？台币才有300万人民币，就因为照片而已，合照哦。为什么要去上课？为什么我要去花那么多钱去当演讲师，然后去？懂了吧？不知道为什么，可你要做了之后，你就不一样的层次，对不对？再来，你可以做一个，你会讲英文的话，你就会西方接东方，对，要学讲英文，真的不会太晚啊，我都可以学成功。我没有出国念书过哦，我也没有留学过哦，我可以讲一点英文，我也听得懂英文。你可以做有机的，有机都可以赚钱。你可以帮人家打扫窗户都可以赚钱。你可以帮人家个人买货专家，或是什么样的 shopping 专家，对不对？个人买货专家就是要代购啦，或者叫什么？如果是品牌的话，团购也是一个专家的，也可以赚钱，对不对？然后还有一种叫什么？公司采购，对不对？采购是非常专业的工作嘛，对，买货专家。你可以当一个讲师，可以赚钱；你可以当一个教练，就像其实我已经在扮演教练，我就教你们了嘛，对不对？不许。那我写的字我看不太懂。OK， 水电公司很多，然后废弃物处理公司啊，健康食物没有赚头。我给你们一个 idea， 我去高雄看到有一间便当店，它的便当上面写了每天的菜色。都不一样，每天菜色卡路里多少，每天的菜色都写在上面，每天多少，然后卡路里多少，每种菜多少。那你吃那个便当，你就觉得怎么样？健康，卡路里，那跟外面的便当差在哪里？它多个说明书而已嘛。他还经常说礼拜一什么，礼拜二，他不会应该是不会告诉你的。可是我记得那个便当店，我会说这生意为什么好？他说因为它上面在写什么。他只比别人卖多10块，或许就这样就生意就很好，你也会去买，你会觉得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再来，白标公司哦，白标公司就是你生产茶，但是你可以让别人的 mark 是贴在有点像代工啊，代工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让别人可以印 mark 在你的产品上面 ，OK？ 好，搬家公司，创业搬家公司 ，OK？ 好，50个点子，这句话介绍给我们，我再讲一次，用中文的方式。喉咙很哑，很痛。